那么在这个里面，我们首先呢，讲了他的就是说什么叫社会心理，什么叫社会心理，它有一个社会心理的定义。那么这个定义呢，就是说它是特定时期、特定民族和特定阶级、阶层广大群众中流行的、自发的、没有经过系统加工整理的精神状况，包括现实社会生活使他们产生的。以及从传统中获得的各种感觉、情绪、理想、愿望、要求、信念、观点、习惯、道德风尚和审美情趣等等。简言之，社会心理就是人们的日常意识。那么这样一个定义呢，它包括了三个特点，就是说它对心理、社会心理概括了三个特点。第一个特点呢，就是说，社会心理不是单社会的单个人的心理的简单组合，而是阶级的心理。也就是说，阶级的存在和阶级斗争给予社会心理以极其强烈的影响。因此呢，社会心理是一个整体，是一个整体，它构成了一种社会环境，构成了一种社会环境。这是它的这个第一个特点。那么第二个特点呢？他说，日常在他这个社会心理啊，是在日常生活的层面上发生的，因此它是不成体系的，是自发的，是自发的，这是他的第二个特点。第三个特点呢，相对于经济基础而言，社会心理不是纯粹被动的，先进的阶级心理对新的经济基础的建立具有积极的能动的作用。所以这样呢，就是说。社会心理啊，它不是仅仅是经济基础的一个反应，它和经济基础啊，它是发生相互关系的。就是说，这三个特点呢，就是说，使人就是看起来什么，社会心理虽然好像看到是这个经济基础的反应，但是呢，它又是与经济基础相互作用的，所以它成为整个历史进程当中和经济并行的一面。那也就是说什么？就说这个历史进程当中，经济如果反映的是一种客观的社会环境，一个客观的社会环境的话，那么社会心理反映的是一个主观的社会环境，主观的社会环境，这两个啊是并行的，并行的。那么这一个由于他们的这样一个社会心理和经济的这样一个并行关系，就需要考察。社会心理和生产力和经济关系之间的这样一个复杂联系，那么就要考察啊，就说这个经济和社会心理既然是一个并行的关系，那么它们和生产力发生一个什么样的这样一个交错关系？交错关系，这是他提出来的。所以在这个里面呢，他就要考察了生产力和经济，与经济和社会心理之间的关系，在考察这两者的关系当中。他提出的基本观点，他提出的基本观点，他说社会经济和他的心理，社会经济和他的心理，乃是人们的生活的生产，他们争取生产的斗争的同一现象的两个方面，同一现象的两个方面，也就是说什么呢？他是在生产力，在生产力的状态下的。同一个现象的两个方面，就是生产力啊，同时有两个方面。那么这两个方面呢，他们在生产中，在生产中，人们由于一定的生产状况而一定的结合着，就是说这两个方面呢，它是根据生产力发展的一定状况而联系在一起的。它们之间的联系，它们之间的这个。交错联系取决于什么呢？取决于生产力的状况，生产力的状况。也就是说，任何社会的进步，它是经济的变化的。那么，生产力的新的状况呢？它会引起新的经济结构，同样引起新的这个心理、新的时代精神。就是说，生产力的发展呢，它会同时啊影响这两个方面。一个方面呢，是影响这个经济结构的发展。另外一个方面呢，它同时啊引起新的心理、新的时代精神；另一方面呢，它又会影响人们的这样一个心理状况、心理状况。
所以他说，在这个地方啊，就有一个说明。那么生产力对生产，这个对经济基础，对经济基础，也就是说，经济关系啊，对于这个经济和经济结构、生产力、经济结构和社会心理究竟是一个什么关系？究竟是什么关系？如果说生产力一方面它决定了经济结构，一方面决定了社会心理，那么他们两个之间，就这两者，经济结构和社会心理是一个什么关系？因为当他说生产力决定经济结构，决定社会心理，这两个方面发生，然后发生相互影响的时候，这就触及到一个他自己认证的一个命题，就是说生产力的一元性。那么按他的结构来，生产力决定这个经济基础、经济结构，然后再又决定这个社会政治，决定社会心理。那么这就提出来，这两个同一现象的两个方面呢、啊，它究竟是什么关系？它是不是这个影响了对生产力决定经济基础，然后经济基础决定上层建筑的这个原理的这样一个说明？这个普利哈姆诺夫就认为啊，这一点呢刚好是不矛盾的，这一点呢要认证这个问题啊，并不是很矛盾的，所以他就进一步呢说明了这个社会心理和经济之间的这样一个关系，社会心理和经济之间的关系。普利哈姆诺夫认为，他说社会心理它是适应经济发展的，就是说它总是和一定的经济相联系，但是这个经济本身呢、啊、经济结构啊，它不是一个最终的决定因素，经济因素啊，经济结构它不是一个最终的经济因素，只有你看到经济结构和上层建筑的关系的时候，它表现为比方说对这个思想体系、对这个政治制度，它是一个决定关系，但是它自己不是一个最终的原因。它的最终原因是什么？是由于生产力的发展，由于生产力，因为生产力是一个物质的东西，这个物质的这样一个发展，它是和什么，在普利哈姆诺夫那儿，生产力它是什么？它是技术性的，就是它的，因为生产力的核心是什么？是工具系统，它是人们制造工具，所以它是一个什么？是一个技术性的系统，是一个技术性的系统。而经济结构呢？经济结构呢？它是相对于经济基础，所以它不是一个物质的这样一个技术性的系统，不是人和自然之间的关系。经济关系讲的是什么？人和人之间的关系，是吧？是人和人之间的关系。所以这两层含义啊，它是不同的，它是不同的。那么他就认为啊，他说所以呢，这个发展的过程是什么样？他说当生产力发展到一定的阶段，所以他说不是最终的原因，那么它会随着生产力发展到一定的阶段，那么新的生产关系就与旧的生产关系发生矛盾，就是说当生产力啊发展到一定阶段的时候，你作为经济结构当中的这个生产关系就有旧的到新的，那么旧的新的就是说新的生产力发展，它会刺激新的生产关系产生，那么新的生产关系的出现呢，就和旧的生产关系发生矛盾，那么这样一些矛盾变化就会反映到社会心理当中来，所以社会心理随着生产力发展，它反映的经济结构是什么？它不是说仅仅反映这个旧的或者新的结构，刚好它反映什么？新旧之间的矛盾。当你一种生产关系从旧的生产关系到新的生产关系产生的时候啊，这个社会心理啊，它是会发生变化的。人们对这个社会心理这个新的这样一个生产关系的出现呢、啊，它是会就是说。会发生矛盾的，新旧矛盾之间呢，它有一个心理的一个决策问题，所以它会反映到社会心理当中来，改变人们的心理，这样迫使人们这个做出选择，或者你是赞成旧制度，或者呢你是赞成前进的这样一个运动，向新的这样一个心理变化。那么这种变化呢，它随着这个经济
革命的完成而形成新的社会心理。所以这个社会心理啊，它会什么？随着这个新旧这个社会关系的这样一个变化而形成这个变化。那么这样呢，就提出来什么？社会心理和新的经济啊，它的适应，就是说你可以适应旧的这样一个社会关系，那么你是会被淘汰的。那么你要建立这个新的心理关系，去适应新的这个生产关系的话呢，那么它就有一个变化的这样一个过程。然后他就要研究啊，他说社会心理它适应经济的过程啊，他说这是一个非常复杂的过程，他说这个过程什么呢？他概括有几个特点啊，这个特点，首先呢，它是自发的，就说它的完成啊，是不自觉的，是人们看不到的，它是慢慢的适应的，就说你一个，也就是说它是一个不自发的，不是它的完成啊，不是一个自觉的，人们以一种革命的方式，而是一个逐渐的养成一种习惯，我对新的东西我看不惯，然后逐渐的呢，它不断的冲击我，然后我逐渐的去适应它，然后呢，人们就习惯了这样一个一种这样一个生活方式，然后人们就逐渐的去改变它，他说这个适应过程呢、啊，就像这个动物不自觉的使自己的器官适应它的生存条件一样的。他说这个动物的这样一个自然生存的变化是什么样的？当你这个森林的竹子没有了，就是可能你这个吃竹子的这样一个动物呢，它没有，它就会寻找新的植物。那么在寻找新的植物的时候呢，它在吃新的植物，它的这个骨骼的结构，整个身体结构会发生变化，然后逐渐逐渐的它就变过来了，它就变成了适应的，这就有了新的这样一个功能。他说实际上社会心理也就是这样的，也是这样的，它有一个不自觉的这样一个逐渐的这样一个自发的这样一个过程。那么这样一个过程呢，它才能形成一种社会心理，它或者这个反抗旧的制度，或者呢它会抵抗这个新的这样一个新的因素的这样一个产生。他说无论什么样的生存条件呢，都不会在动物的形态和组织上立即引起直接的变化，就是说你动物在变化的时候，它不会引起直接的变化。这个生活条件的重大改变呢，会使动物啊产生新的和以前不同的需要。他说这种需要长期保留，那么它就会导致一种新的习惯，那么新的习惯的这个产生的，那么一些器官呢、啊、得到锻炼，获得发展，另外一些这个器官呢就逐渐的退化下去了。所以这个里面有一个什么练习的过程，就是反复练习的过程。那么练习的抓紧或者没有练习，就改变了这个器官的这样一个结构，然后整个机体。所以他说经济的也是这样的，就是说经济的需要以及由之而产生的其他的需要，对国民心理的影响也是这样的，就是说你的这样一个国民的心理啊，它是怎么发生变化的？它是逐渐的适应的过程，如果要是这个你这个国民心理，当你还不适应心理现象的时候，你社会这个经济变化太快的话，它会产生什么？这个社会心理啊和你的这样一个经济结构发生一种断裂，也会出现一种危机现象，也会出现一种就是这种社会的心理危机现象。那么这个心理的危机啊，它也会导致也会是很恐怖的啊，就是说这个整个社会心理断裂啊，它有时候它会爆发革命的，就是当你一个这个这个新的，比方说经济现象，我举一个简单的例子，比方说你这个涨价，如果你是，比方说我今天涨2块钱，大家先不适应，怎么涨呢？然后过一段时间，哦，我逐渐适应了，这个我就想了，哦，这个就是这么个价格。比方说你这个水果原来买1块钱一斤，你现在能卖到2块，我一开始不适应，然后逐渐适应了，觉得哎这个就是2块，然后你就涨。但是你一天从1块钱一下涨了10块钱，他心里一定会断裂，这个整个社会心理断裂，这是一个小的例子。那么大的这样一个环境变化下，如果你要是这个快速的这样一个物价的问题，就是社会的这样一个变化问题太快速了以后，
它会引起这个社会心理的恐慌和这个断裂，这种心理危机啊，它会导致这个带来这个社会的这样一个很重大的这样一个变化。所以普利亚诺夫啊，在讲这个社会心理变化的时候啊，实际上呢，他就强调，就说你这个经济的变化呢，经济的变化，你比方说这个一场革命，它为什么这个会爆发啊？会爆发？当你这个整个心理承受不了的时候，它会爆发革命，而且对于这个新的革命啊，对于这个能从一个压迫状态下的这样一个革命呢、啊，它会使人们情绪啊非常的激动，非常的激动。所以在革命时期啊，都是充满激情的，充满激情就是向往这种新的这样一个社会关系、社会制度，它是非常的这个充满激情的。那么如果要是这个如果是个坏的东西的话，那么它也会使这个人的情绪啊这个调动起来。所以这个情绪调动起来，它对于革命呢、啊、是一个很重要的支撑点。这也就是为什么这个普利亚诺夫啊强调这样一个社会心理，就是说你除了有经济关系以外，因为你要发动革命的话，你一定要有一种什么社会的心理环境，社会心理环境。如果你没有群众去响应你，你光是一两个人的话，那么你的这个革命也是发动不起来的，发动不起来的。所以这个革命呢，它总是一个充满激情的，充满激情的。所以普利亚诺夫在这个意义上呢，他就强调、啊、这个社会心理啊，这个国民心理对于这个社会关系的这样一个发展和变革所产生的这样一个影响。他说为什么会出现这种情况，他说社会心理有个变化，他有一个练习和不练习的问题，练习和不练习有一个习惯，从不习惯到习惯的这样一个过程。所以这样一个变化呢，它是自发的、重复的一个渐进性的，一个渐进性的，也是一个因为它是通过间接不断的练习发生的，所以呢它也是一个什么以练习为中介的。那么这样一个练习的过程呢，也就是人的活动的这样一个过程，人的活动的这样一个过程。他说这个社会这个心理啊和这个和经济结构的这样一个适应关系呢，他说也是啊从这个抽象的这样一个领域来讲的。如果走出这样一个领域，把其他的因素考虑进来了，他的情况就不同了。这也就是这个五项论公式里面，我们上一次讲的五项论公式里面所说的，就是社会心理呢，一部分是由经济决定的，一部分是由生长在经济基础上的全部社会政治制度决定的。那么这样呢，就是说一方面它是由经济结构有决定的，就是表现为啊生产力的另外一个方面。如果说一个是这个人们的一个物质的这样一个活动的这样一个环境的话，一个呢是人们的一个社会的这样一个活动，就是说一个主观的这样一个活动环境。他说另外一个方面呢，它又是由社会的政治制度决定的，社会政治制度决定，所以它还另外有一个方面，一个方面。那么在这个下面啊，在讲到这个和社会政治制度的关系呢，我们说了这个普利亚诺夫啊最强调的考察的是社会心理和思想体系的关系，和思想体系的关系，就是说社会心理作为思想体系加工的一个对象，一个对象。那么社会心理和思想体系之间具有什么样的关系？这个对于这个社会心理和思想体系的关系呢，可以说它是普列汉诺夫的社会心理学说当中最重要的也是最有争议的问题。那么首先我们看一看他对社会体系的规定，什么是社会体系？社会体系呢，他对这个思想体系的范围和内容做了一个规定，也对他们的这个之间的要素啊做了一些说明啊。他首先第一个定义，第一个定义，他说思想体系是成体系的思想，这个好像是同意反复啊，思想体系当然是成体系的思想啊，所以呢它是有体系的。那么他为什么强调说思想体系是成体系的思想呢？就是说它是经过加工的，是经过加工的。社会心理是什么？我们说了它是一个什么，是一个不成体系的。所以思想体系是成体系的思想，和社会心理是不成体系的心理，不成体系的思想是相对的。所以他这一个的定义呢，是和这个和社会心理的不成体系相对的，不成体系相对的。所以他说什么东西是成体系的呢？什么东西是成体系的？
他说比方说哲学它就是体系的，就是它是经过什么哲学家加工的一个思想体系，所以它是成体系的。那么政治学也是的，法律学、伦理学、美学、宗教学、经济学、历史学，所有这些社会学的学科，那么它都是成体系的，都是成体系的。同时呢，他说还有一些自然科学，包括这个天文学、数学、生物学、医学、自然科学和应用科学，都是成体系的，都是成体系的。所以呢，他说这个所有的这样一些成体系的思想，就是经过思想家加工的，不论是社会科学还是自然科学，都可以称为成体系的思想，都叫思想体系。这是第一个啊，第一个。那么呢，既然这个一切科学的东西都是思想体系，就是说不管是社会科学还是这个自然科学，它们都是科学，所以这些科学啊都是一些思想体系。但是呢，他说并非一切思想体系都是科学，就是一切科学啊，你作为一个科学的东西啊，你一定是思想体系的，因为你成为科学，科学什么呢？科学就是说你是被证明是真理的东西，所以你是社会心理，你是没有提升为这样一个体系的东西，没有形成一种预见性的这样一个真理的东西，那么你是不能成为科学的。但是呢，不可能反过来说，所有的科学都是这个所有的成了体系的思想都是科学的，不能这样倒过来说。他举了一个例子，他说拜仁斯坦主义就不是科学，拜仁斯坦主义它是成体系的思想，是吧？因为它是修正主义，它作为一个思想体系，但是这个思想体系是不科学的，是不科学的。所以呢，他说在这个里面呢，就是说把这个科学和思想体系把它绝对对立或者绝对等同的观点都是错误的，都是形而上学的。就你不能把它绝对等同起来，也不能把它绝对对立起来。就是说有的思想体系它是科学的，但是有的思想体系呢它是不科学的。但是凡是科学的都是思想体系，都是思想体系。这个关系清楚吧啊，就是说所有的科学的东西都是思想体系，也就是说你这个成体系的思想，也就是说你这个成体系的思想，也就是思想体系当中它有什么呢？作为科学的，有科学的思想体系，有不科学的思想体系。那也就是说凡是经过人们思想加工的，凡是经过了加工的那么它都可以成为什么成体系的思想，或者成为思想体系。但是在思想体系当中呢，有科学的思想体系和不科学的思想体系。那么凡是科学的思想体系，我们说它都可以什么等同于成体系的思想，也就是说它都是思想体系。但是不是说所有的成体系的科学思想都是科学，它还有什么不科学的。那么他说拜仁斯坦主义就是不科学的，所以不能把它两个简单的等同起来，也不能呢把它绝对的对立起来，绝对立起来。这是他的这个第二个观点啊，就强调第二个定义，对思想体系的第二个说明。